2020年4月开始，有关外军违反两国协议协定，抵边越线，搭建便桥，修建道路，频繁在边境越线征控，试图单方面改变边境管控现状，导致边境局势陡然升温。6月，外军公然违背与我方达成的共识，悍然越线挑衅。按照处理边境事件的惯例和双方之前达成的约定，团长齐发宝本着谈判解决问题的诚意，仅带几名官兵前出交涉，却遭对方蓄谋暴力攻击。齐发宝组织官兵一边喊话交涉，一边占据有利地形，与数倍于己的外军展开殊死搏斗。增援队伍及时赶到，官兵们奋不顾身，英勇战斗，一举将来犯者击溃驱离。外军溃不成军，抱头逃窜，丢下大量越线和伤亡人员，付出了惨重代价。在前出交涉和激烈斗争中，团长齐发宝身先士卒，身负重伤。营长陈红军、战士陈祥荣突入重围营救，奋力反击，英勇牺牲。战士肖思远突围后义无反顾返回营救战友，战斗至生命最后一刻。战士王卓冉在渡河前出支援途中，拼力救助被冲散的战友脱险，自己却淹没在冰河之中。这些英雄的边防官兵，把青春、鲜血乃至生命留在喀拉昆仑高原，筑起巍峨界碑。中央军委授予齐发宝卫国戍边英雄团长荣誉称号，追授陈红军卫国戍边英雄荣誉称号，给陈祥荣、肖思远、王卓冉追记1等功。